在北方煤改电中，有没有经常听到超低温采暖热泵？它和常温空气能热泵有什么区别？其实也很好理解，就是能顺应的低温环境不同。零下5摄氏度以上能正常制热的叫常温机，零下25摄氏度还能正常制热的空气能热泵叫超低温机。B 公司不才，只研发出零下35摄氏度超低温采暖机，比零下25摄氏度的适用范围更广，而且还不锈钢材质，耐抗耐造，你说气不气人？但是呢，咱别乱选，啥地区选啥空气能，因为性能不足或者性能过剩，都会增加耗电。